欢迎来到碰狗 Flow， 我是碰狗。大家有没有在想过，为什么油门吹到6、7千转的时候，会感觉到车身有杂音呢？我发现原来是车牌在震动。来听听看。可以听到一个咔咔咔的声音，就是车牌在震动。于是我就到后面去看一下，我发现，后土厨跟车牌的中间这里有一个间隙，有听到吗？就代表它会震动，发出噪音。所以我今天就要来把它贴一个泡棉胶在这边，它就不会有噪音了。那我们要拆掉车牌，就是这里10号的外6角螺丝对锁，在这边拆开就可以把车牌拔下来。我们刚刚把车牌拆下来了，可以看到在车牌的下面这边，土厨的下面这边有明显的车牌刮伤，所以就是这个地方会震动，所以我们要在这边贴上泡棉胶带，来导致它不会产生震动。那我这边用的泡棉胶呢，是这种 3M 的泡棉胶，我想应该各种泡棉胶都可以，主要就是防震就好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来贴。好，那我个人是把泡棉胶贴在这个地方。那我不打算把它撕掉，我就让它可以当做一个缓冲，这样就不会骑太快，震动发出噪音。好，现在就把车牌给锁回去。好，可以看到电了之后，车牌跟土厨中间就不会产生晃动了。那你各位啊，记得要把车牌锁紧啊，不然车牌掉到后面，人家捡到，你可是要拿牛排来换的啊。好，大家来看一下，这样子就没有间隙了，所以估计待会就不会晃动了。然后我们来发车试试看。现在就只有排气管的声音，没有车牌震动的声音。看起来问题是解决了。好，那谢谢收看啊！喜欢的可以关注我，开启小铃铛或者是订阅，会发表更多有关CRF300的改装。谢谢收看。